现在已经进入苍南界了。苍南的话，这一块风景老好了，尤其是海边。昨天晚上在龙岗露营，今天顺利进入苍南，然后前往海边。离我6点几公里有一个镇子叫做金乡，那个镇比较大，我要去把所有的补给、吃的、喝的全部备齐。今天晚上海边露营，风景嘎嘎好。整个浙江海岸线最漂亮的一段就是从龙岗到苍南这一段。其实昨天就应该从那个大桥那个位置直接下去的，然后差不多有100多公里吧，一个沿海的公路，而且路非常好走，风景非常漂亮。这我都现在差不多走了1小半了，因为我一直在找镇子。镇子的话就在我要去的那个位置，差不多有3、4个吧。这里就是金乡了。先到他们农贸市场吧。这么热闹，好多人呀！这个市场大呀，这边是鱼市，好多海鲜。老板，有卡式泸七罐吗？拿4瓶吧，4瓶。好的好的，多少钱？正好124。哦。他们本地话是一点儿也听不懂呀，刚才他们说啥我都不知道。温州这边的话，有时候隔一座山，另一个地方就另一个口音，所以说，哎呀，这个温州话是方言是最多的地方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哇，直接烧到了4楼，下面应该是一个餐馆，烧没了都。不做的你吃吗？我打包吧。哦，打包。这是7个是吗？7块钱。煎饺7块钱的，1块钱1个。我看买点菜哈，其他的应该没什么。饭的话还是蒸米饭，也没有什么太多买的。其实有气罐我就放心了，因为我那个气没有了，还要再买1瓶矿泉水，应该就这些。其实想吃海鲜买海鲜也行，这边海鲜非常非常多。挺好吃的。老板，买点肉。这一块吧。多少钱1斤呀？15块1斤有来。15块1斤。行，2块有点多。7块钱啊？7块钱。这个肥的来一点肥的吧。12块差1毛多。12块加1毛多。好的。买了点土家酱饼。我发现这边吃的喝的太多了，走不动了，直接在这出去就吃饱了。买点菜吧，因为后几天我不确定能买到。3个茄子，4个茄子吧，1天的。拿点土豆，耐放的哈，不耐放的就不要了。这一个土豆我感觉差不多。小瓜拿1个吧。总共14块5。14块5。买了这么多菜，这些菜的话，老板还让了
3个小葱，我还没看见，刚看见。差不多哈，因为这几天在路上海边嘛，买东西不是很方便，所以说我就多备了一点。米的话，我估计差不多能吃个2、3天，到时候再说。反正菜一定要备好。走吧，去海边。这边卖海鲜的是真多呀，但是我不会做，我怕做那海鲜的话，做着做着就做废了。矿泉水，还有买了一点小零食，当早餐的。我听人家说海边那边卖东西都比较贵，所以说我备的比较全。翻过去正前方的这个山，就到海边了。全程的话6公里。这一片山就是盐亭景区，感觉好像是要爬山呀。海口还有3公里，盐亭5公里。哇，这翻大山呀！已经爬到半山腰了。哇！这么大的坡，要邪命了。主要这山修的有点陡，太陡了。哇！不行，我得休息2分钟。我干废了。哇！不穿了，太热。大喘气呀！哇，就这个山比较弯弯曲曲的，到海边就稍微好一点点了，必须得翻过去。哇，看一下大山中的小村子，我就是从那个位置上来的。哇！天色马上黑了，要翻过去前面那个山坳，离目的地的话还有3公里，过去那个山坳应该就快下坡了。完了，到山顶了，忘了一件事，忘了买纸巾。哎呀！我真是服了，我都已经上这么高了，我不可能再下去买纸巾。哎，这脑子天天想啥？哎呀，前面有村子嘛，他们那边的话不一定有卖的。哎，过去看看吧，反正这已经快到地方了。这应该是到顶了，上面还有几户人家嘞，都不住了，都已经离开这里搬走了。这里有个小商店，不知道他们家里有纸巾吗？问一下哈。卖水卖什么的。你好，老板，你们这里卖纸巾吗？卫生纸，纸，哎，不好沟通。纸巾，纸巾，纸，对。哦，哎，不好沟通。纸它，哦，这个。这个多少钱？对，这个3块。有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好。纸，拿包纸。3块吗？3块。有。
好的好的。信号不好。到了哈。哎，我接点水吧。这边有水管。接点水吧，拿个水袋。接点水晚上用。大伯，大伯，我接点水。对，接点水。啊，好的。水有了。你直接放下来。哦，行。直接放那个干净的。肮脏得死掉肮脏，再放下来。哦，那放下来。有。哦，行，可以了。有这个干净的。好的好的。这肮脏的不行，那看错的不行。哦，行，谢谢哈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了哈。不要谢谢。去海边玩。再见。再见，大伯。哎呀，得了，还正愁着没地方买纸巾呢，纸也买了，水也接了。就是他这边年龄大的哈，说实话有点不是太好沟通，但是也有会说普通话的，也有我说普通话他可能是听不懂。哇，到海边了。这条路的话就是100公里的海边的观景大道。我走走哈，走走找地方看有合适露营的地方吗？这个位置我应该是往这边走，那边有个沙滩，海边沙滩。我估计下去的话，明天还要爬上来。这是一个下坡，能看见海吗？只不过现在天色比较暗淡哈，一望无际，还有海水，看见没有？白白的，边上，这边属于是前海区哈。这个观景大道的话，好多摩旅的来跑山的特别的多，尤其夏天的时候哈，过来旅游的人也非常多，而且夏天在这边露营非常多，都不好找露营地，因为人多。这个季节的话过来没有什么人露营，所以说我应该是比较好找。哇，下面有个营地，哇，看见没有？那海水拍打的海滩，远处有一点绿，有一点黄，那海水，因为这边属于是浅海哈，深海的话还要往里面走很多。这是这几年以来正面看见大海，以前的时候全部都是在西北，哪有什么能看见海的时候？上次从大连坐船回家，没看见白天的海呀。晚上渡了个游轮，所以说这次的话算是回到沿海地区第一次看见海。下面好像是个营地，还是什么地方，我不知道，可以露营吗？去那个地方看一下，不知道能下去吗？是不是开着摩托车来跑山特别酷？东海岸1号公路盐亭镇，在这边有条小路可以下去，我从这个位置绕下去，明天早上再上来。你看那里有一个停车场，明天上坡有点费劲，这个坡老陡了，看见没有？我从那位置下来的，这个坡的将近得65度还要多，应该是可以下去吧。海口站，
要门票吗？啊，不要，可以直接进。明天要返回这里，我从那个山坳里，然后走到这个角落，那边是一个公路，这里从这里扔，到这里。现在景区不收门票，挺好的啊。夏天的话肯定收门票了，这不用想。哇！现在这个点是我一个人的独享生活。哇，这海水，这会儿退潮了，晚上是不是可以过来捉鱼？这个海滩肯定有鱼，真好环境，哇，太好了！晚上过来赶海，这个石头缝里肯定有鱼呀、螃蟹呀什么的。哇，这个海水好凶猛啊！哇，这个海水好凶猛啊！我又上到了半山腰的这个位置，这边是一个道观，叫做天明道观。下面的那个海水浴场的话，那位置属于是景区，人家不让在那边露营，所以说我就上来了，把车子推到这里来了。到这里来，道观旁边有一个小的空地，然后我今天晚上打算在这个位置先将就一晚，搭个帐篷。明天的话还可以再下去，就几百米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反正卸车就卸了好一会儿，东西太多了，一大堆，我买的东西也多。这个帐篷里啊，湿气有点大。我一搭好帐篷，可能是这个草坪的原因，一搭好这个帐篷啊，上面就潮潮的，就跟有露水一样。东西我全部收到帐篷里来了。今天晚上不弄吃的了，感觉胃有点不舒服。今天下午不是在那边吃了一点那个煎饺吗？还买了一块饼，被我全部吃掉了，也不是太饿，所以说就不弄了。明天早上起来以后吃点早餐，然后自己做。睡觉了。哎呀，真的就是胃好不舒服呀，好长时间没有这样了。没吃巧还是怎么回事？哇，睡觉吧，睡觉再说。明天早上起来看海。